大家好，我是小布。咱现在在沈阳站等车，然后这趟车呢是去满洲里的车，给大家看一下。我头一次往北走啊，不过上过吉林，但是黑龙江那边好像还没去过呢。这边好像是挺老北的，估计这个季节能挺凉快。给网上买的票，上下3层。 坐在最顶上，感觉上铺比中铺得劲儿点，中铺不得劲儿。睡了半天觉，还挺得劲儿，睡着了。北京出站了，哎呦，这是一个特别小的站，就像一个小县城。另外，我感觉这块儿穿个半截袖，现在都有点冷了。但是现在是3伏天了，我也没带厚衣服。 避暑好地方。你这从哪儿来？大连呢？我哪从大连来？我从那个我从沈阳那边过来。沈阳啊，这不大连车吗？5.5。啊，盘锦。跟我军哥见着面了，但是这块有点冷啊。那出租车司机告诉我，明天立秋了之后，就是气温变化会特别大。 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因为我待会儿得收拾东西，然后可能今天就得上工地了啊，大家拜拜。